今天要为大家带来的是《黑暗灵魂三》。我好不容易把法师群清掉哎，有需要这样搞吗？好，我清清看下面的。总是要都打一遍。就不见了。有带有带，看到了。不是啦，我是要看有没有那个，有没有隐藏通道。哦，原来是弓箭手，那我要小心了。哎，这只也是。不行啊，这样打下去不会。捡了那个最后的东西，我就直接往上冲。不然每次这样杀没完没了。哎，我知道那个怎么捡的。回头应该可以走上去。这里有路哎。等一下，你们会不会太夸张？这里是哪里啊？麻烦的地方有的是，只好认了。坑跳下来就这样把它破完。啊，这个是上面。
没错，好玩的地方。我刚刚往楼梯那边躲，会比较有空间。我还可以再面对一次那法师的火焰。楼上的电梯可以先启动，好哦，我找一下。电梯，电梯，电梯。原来这个是电梯，我那时候被这个控制杆卡了好几遍，气死我了。宝箱怪，宝箱怪啊，不是这里，走错路。宝箱怪，叫宝吧你！金枝杖枪，这究竟是杖还是枪呢？看起来是枪。哦，干嘛喝水呢？这次很顺利的吓着他了。的确有方法的能力，不过有点差。我都不能相信。宝石，欸，你别跑啊，宝石！这里应该捡完了。我明明就有剑哟。哪一个啊？这个吗？我刚刚用的这个吗？细剑，以前盗贼用的。我以为你说的是法师出山的时候的剑。
暴力之下。我换剑试试看好了，看有没有比较好对付这些法师。好像是不错。玩金簪要小心绿条，用完会有很大的破绽。体力用完的话，啊，就会变很慢的。哇，丁桃把它打完。那边会有恐怖的人，先别过去，不然好不容易打这边就没了。
我想那个比较强的应该是不会重生了。手怎么啦？好黑啊！哦，打跪下的时候一刀就可以。左边的墙壁。好大一片，这里是哪里啊？我看到那一只了，我看到那一只，没有萤火可以点吗？两只哎，打赢就有火，打不赢啊！秒杀的，底下是死路，打死蜥蜴不会重生。我要打死蜥蜴，难度可能颇高，两只，然后。我连一下都不能被摸到。先继续前进好了。壮观的这里，所以才要问，原来如此。我又打，我靠屏障打的，超作弊。看到了。
冲！怎么打嘞？我一天都要轰这么多下才会死。爬到上面就觉得这些法师其实非常和善的。没事，去走这边看好了。哎呦！哇塞，四只！还是乖乖去打大蜥蜴好，因为这两个都……好吧，大蜥蜴。跟大蜥蜴拼了，冲过去！下一个萤火也快到了吗？我要往哪个方向冲啊？我觉得这边应该会比较安全。等一下，这边是哪边？我冲的路是对的吗？你就把这记录写在旅行日记里吧。今天我遇到怪物就。赶快逃跑，顺利过关了哟！哇哈哈！那你要帮我编吗？是跳跃的时候，这太胡乱了吧？怎么可能？我不相信。看起来我走的路是不对的。这里。什么作用都没有吗？啊！
黄铜一整套。等一下，为什么我觉得有一种打王的气氛？做好心理准备了吗？黄铜坐庄有什么不对吗？等一下，真的没事。生化戒指，变成阴性的橘子，好像没什么用。哦，这是之前巨型，所以我这边其实没有什么东西就对了。可是之前剧情的话，哦，化身看反了嘛？对，这里的气氛真的好诡异，先离开好了，反正也不能干嘛。从这里下来的，沉默骑士安妮的剧情，我要打老二魔王了吗？老二魔王是谁？谢谢大家的收看，拜拜。